Hello， 我是梦幻厨房在我家的 Vivian。今天的 V 分享又来到 V 分享系列。今天的分享是有一些朋友来询问 Vivian， 到底现在市场上有这么多林林种种、百百种的机器，到底要怎么选择破壁机，还是要选择慢磨机？其实两个蛮极端的，一个就是很快速，然后很强大、很强力；一个就是慢磨的方式。那到底该怎么选择？因为发现有很多它们的功能是有点重复的，比如说研磨一些硬物啦，然后或者是说融合啊，两个好像也都可以做到。就发现很多种功能，它们都可以同时达到。虽然它们的方式不一样，但是到达的结果是一样的。但是怎么选？如果硬要把它简单扼要的用一句话来带过，就是到底它的差异性在哪？我会直接说，需不需要渣汁分离？你用这个渣汁分离来当一个判断点。再来决定你到底要买慢磨机还是破壁机。首先呢 Vivian 帮大家做了一个整理了，到底什么样的情况你需要渣汁分离？首先第一种呢，就是纯粹就是不爱渣，就是很讨厌渣感的话，我劝你就是买慢磨机，你不要买破壁机。因为破壁机即便它搅得很高速，可以粉碎得很细致，但是因为它喝起来就是会有那么一些些的渣感，很细致的渣可能造成底部有一点点浓稠感之类的，所以它打出来即便是粉碎的，但是你就是觉得哇，那个渣好重，然后喝了以后就会觉得很胀。所以如果你是这样的朋友呢，你就是记得你选择慢磨机会比较适合。第二种情况呢，就是身体的因素，像有的人消化系统比较弱一点的他就没有办法使用过粗的纤维那还有就是像有的人他的肾功能比较弱，他没有办法喝这个带渣的豆浆啊，或是植物奶、坚果奶。还有就是老人家还有小朋友，他们也是肠胃系统比较弱一点，比较敏感一点，可能没有办法使用过粗纤维的这个饮料，所以这些人呢都需要过滤掉渣。再来就是料理工作上的需求，像有时候我们做料理会想要萃取天然的植物的淀粉，像马铃薯淀粉、地瓜淀粉就是地瓜粉，还有就是莲藕粉，像这些呢它都需要所谓的渣汁分离会比较方便。那当然破壁机它搅一搅，你可不可以渣汁分离？可以啊，但是你必须手动，手力比较不够的人他就没有办法挤很干净。所以我觉得慢磨机的话，它可以萃取出更多的这个汁液最后一个呢，就是身体有在做一些特殊食疗的人像是现在很流行的西芹汁的排毒法，或是之前的马铃薯生汁的疗法现在西芹汁的这个部分，其实老实说，我跟我的先生现在都在执行，真的觉得它是一个很妙的疗法，很特别，身体有一些很特别的一些排毒的反应。我觉得如果你有兴趣西芹汁疗法，欢迎大家留言加一额外的拍不止一集因为它真的是一个很特别的一个疗法。那我自己觉得我一定会坚持下去，因为我觉得对我身体产生一些变化。那如果有兴趣我分享这些变化的朋友，留言加一，我就单独为你们拍这个西芹汁的分享。如果你有以上这4种情形，我觉得你可能就可以选择渣汁分离比较方便的慢磨机。但如果你完全没有这种需求的话，那我觉得当然都不需要，你直接破壁机就可以搞定所有的这些料理。接下来我们来比较2种机器在各方面的表现。第一个部分就是纤维质的含量。那因为破壁机它就是直接把所有的食材打在一起嘛，所以它涵盖的渣就是比较多，所以它的纤维质含量也比较高。如果你是想要摄取什么全食物啦，甚至你常常喝的果汁都是所谓的绿拿铁那种，就是把它全部打在一起，然后你个人的身体也没有所谓不能够吃这个过多渣的问题，那你毫不考虑，你直接选择破壁机。但是如果呢，你个人有任何不能够或是没有办法来摄取这些粗纤维的话，你就是直接考虑慢磨机，因为它可以帮你渣汁分离。接下来是口感的部分因为慢磨机它就是渣汁分离，所以不用考虑了。就是你如果要是那种市售很细腻的果汁的感觉，那绝对是慢磨机，它的口感会比较好。那破壁机不是不好，而是破壁机它再怎么样，它就是含渣，所以它打在一起，你再怎么细腻，它再怎么高速，你就是会吃到一些比较浓稠的部分。所以如果你就是追求那个市售果汁很细腻的口感，那真的毫不考虑就是慢磨机。接下来就是制作过程的温度，也就是说或者在搅打过程是不是会升温。慢磨机因为它是慢速在转的，所以它基本上不太会有升温的问题。破壁机因为它是高转速的，而且马达很强，直接把食材冷藏或冷冻再搅打，所以我觉得这个升温的问题在这2台机器
还好看过一个报道哦，就是实测他们两个因为升温产生这个流失的营养素的问题，发现其实差异不是很大，所以只要让食材冷冻或是冷藏之后再搅打，其实就可以解决这个升温的问题。再来就是声音的问题了，在机器转动的时候呢，这个会不会产生噪音哦？破壁机因为它的马达很强嘛，所以它在运作的过程耗电量也比较大，它的噪音真的也是分贝数很高，这没办法。有人会有那个什么隔音罩，但是老实说我觉得效果不是那么好。慢磨机这样它就是比较小声，所以如果你很在意声音的话，你就要选择慢磨机。最后呢，就是关于清洁的部分，我相信很多人就是希望很好清洁。那当然，破壁机就是只有一个杯哦，外面就是擦一擦就好，所以其实它算是很好清洁，尤其它有这种自动清洁的键，所以你直接把这个洗洁剂水倒进去搅一搅，其实它就可以大概洗得差不多了。慢磨机的话，是因为它有渣汁分离，所以它有一个简易的滤网，所以稍微要处理这个滤网的部分，就大概多了滤网的部分要清洁。讲了这么多，我相信你很想Vivian帮你整理一下，到底慢磨机可以做些什么。首先，第一个呢，就是它的强项就是渣汁分离，所以它可以过滤粗纤维的这个渣渣，像是刚刚说到的西芹汁、红萝卜汁、姜母汁，甚至是香茅汁，还有甘蔗汁，它都可以把这些粗纤维给分离。这个方面呢，我觉得这个慢磨机效果会比破壁机，因为破壁机需要手动来滤渣，我觉得这两个效果它是可以做得很好。但是说到一些比较软性的食材，说实话，我个人认为慢磨机就很不适合，像是什么芒果啦、火龙果啦、奇异果和香蕉，它们就是已经很软了，你让它根本没有办法做到渣汁分离，所以千万不要使用它的那个渣汁分离的功能，你就完全会得到了一团 baby food， 可以压，但是就变食物的米。但是我觉得这个部分倒是可以利用啊，就是比如说你把这些软性的水果冰到冰箱，让它变成冷冻的状态，取出以后大概退冰个5到10分钟，你就可以用慢磨机来压，它会变成什么你知道吗？会变冰淇淋，然后甚至还可以混一点什么鲜奶油啦，或是这个 yogurt， 我觉得它的口感就超好吃。它也很适合地瓜或是芋头，你把它蒸熟了以后，你把这个地瓜跟鲜奶或是鲜奶油或是炼乳，把它用慢磨机直接压出来，它一样就直接帮你做芋泥馅或是地瓜馅。所以我觉得它在做馅料这部分，这个软式的食材反而比较适合做这个部分。再来就是慢磨机呢，它也可以拿来研磨低温烘焙过的坚果类，像是什么花生啦、芝麻啦，或者是腰果之类的，油脂比较高的。但是一定要记得，一定要先烘焙过。压第一次的时候呢，它可能会是坚果粉。但是如果你反复研压数次了，这个油被压出来以后，它就会变成坚果酱。慢磨机呢，也可以拿来研磨一些硬物哦，像是磨米粉啊，或是磨一些谷物粉，甚至是一些中药材啦，或者是一些香料哦。还有一个就是大家现在很爱喝咖啡的咖啡豆，咖啡豆记得就是磨一次就好，它研磨出来的粉状算是蛮细的。所以像这么多的硬物都可以靠慢磨机来磨。还有一个功能哦，是很多人没有想到的，就是它可以拿来揉面团，因为它直接在买慢磨机的时候，它会附一些配件，其中里面的配件就有很多不一样的头，那个头就是可以产生不同形状的面条，或是磨米浆，都可以用慢磨机，因为它其实就是仿古法的石磨来磨面食类哦，面点类或是点心都可以用慢磨机来揉面团。但是我要讲一下，它的这个揉面的面团哦，比较没有甩打的过程，所以它没有办法做这个什么面包，什么打到扩展阶段，或是可以产生薄膜，它没办法，它只是把它融合在一起的面团，然后把它塑成一个形状，大概是这种方向的面团，它可以完成。慢磨机在做渣汁分离的工作啊，还有其他工作，到底表现如何？快速组装给大家看，因为真的很酷。它看起来是一个像小方块一样，有没有？开始组装哦，它很快速就可以组装好。然后你看哦，我只要一转一下，换一个方向，好可爱，就很简单。然后再来这个头再转一下，这里也是了，这个顶部再盖上去，好了耶！你看是不是很可爱？变身像变形金刚，小迷你吧台也变出来，就可以开始榨汁了。这就是它的声音，我觉得是蛮温和的。好，那我们开始了，很简单哦，我们开始哦。然后这边它旁边有一个这个压的棒，它就收纳在这个角落，好可爱。开始，你看我很懒惰。我完全都没有把它分割，因为我觉得这样直接就会被它给碾断。
所以我觉得机器是够力的。你看，比如说你就这样压，所以我完全不用动刀，我就很快。你也可以用这个西芹去推下一根西芹，很方便。看这样，直接压它。你以为很慢，对不对？其实不会。我觉得这个慢磨还算，当然比起握臂是慢，但是我觉得以这个出汁率，我觉得就是整个爽度很高。它的那个渣渣啊，我觉得也是第一次哦，我觉得已经算蛮干的了。然后这台机器呢，我觉得它除了好收纳以外，它有个优点，如果卡机的时候，它可以有一个叫 reverse 的键，它可以反转一下就可以了，就可以变顺畅，所以我觉得它很厉害。那这个牌子哦，大家可以上那个Amazon去买。但是说实话了，因为我后来发现台湾也有进这个牌子，而且是好像是最近才带的。那他们的优点就是台湾保护15年，我觉得这很赞。我再把这个渣渣哦，我们再来炸一下，不要浪费它。好，我就再一次的把它放进去，看一下哦，我回炸这个渣渣，我觉得这是必要的动作。其实捏起来还是觉得它里面还有一点点汁可以被挤出来，所以我们不要浪费，我们让它渣到没有办法挤出一点汁。想反复压的就多反复压几次。你看这超干，大家看一下，你看我把全部的渣如果聚集在一起，当然有一些还留在机器当中，但几乎已经出来，就是少量残渣，但没关系。至少我们已经抓到几乎大部分的渣，你看，我捏给你看。天哪！直接刚刚700多克、750克的西芹汁在这边，你看渣渣有没有很厉害？这个哦，渣渣不要浪费，这个渣渣呢，直接放外面哦，阳台干燥一下，或是你有干燥机，你顺便烘果干的时候干燥一下。我告诉你这个是什么，好不好？这边菜瓜布。你就可以拿来洗东西，很好的天然清洁剂。现在发现它里面的这个豆浆是真的没有什么渣，很细致的豆浆。然后呢，这个渣渣呢，大家也可以看到是非常干爽的豆渣。这个状况我也觉得很不错。原厂是建议在绿豆浆的时候不要放这一块绿渣盘，但是呢，因为我想总会有人就是很坚持不要渣的感觉，所以我就还是把这个绿渣盘放进去。那绿渣盘放进去以后，我就发现它就是在中途随时要清这个渣渣。我询问了原厂，他的建议是说，其实这个东西可以不要加，你可以直接让慢磨出来的有一点点细的渣泥都直接进去豆浆，之后水煮了、煮滚了以后，其实就不太喝得出来有渣的感觉了。那除非你像我一样，就是真的追求一杯完全无渣的豆浆，那你再把这个盘放在上面。但是 but 中途随时来清，它满的时候就要来清这个豆渣。
豆泥，应该说豆泥。最后我来做一个总结哦，基本上老实说，破壁机它真的是一个很强大的机器，我自己是很爱的。它几乎所有的工作都可以让它来完成，但是它还是有缺点。缺点是什么呢？因为它就是因为无坚不摧，什么都可以打，所以它的这个马达需要比较厉害的马达，所以这个厉害的马达也会造成它的整个机器价格是比较高的。破壁机因为这个马达很强力的关系，所以它好吵，像我没有办法在半夜来打这个东西，绝对会被邻居告到死。再来就是它没有办法榨汁分离，即便它打出来的渣可能算蛮细致的，但是就某些食材，比如说我们刚刚提到的一些比较粗的渣，它还是渣感蛮明显的，所以一定要手动来滤渣。破壁机的优点呢，就是好清洗，无坚不摧，无所不做，几乎所有东西都可以靠它完成。慢磨机的优点是什么？就是第一个，它可以榨汁分离；再来就是它的价位比破壁机便宜，然后还有它的噪音也比较小，还有它在制作的过程比较不会升温。最后就是它有一个独特的配件，可以做面条，破壁机没有这个配件可以做面条。大概这就是慢磨机的优点。这个就是今天的 V 分享咯，大家还喜欢今天的 V 分享吗？如果有任何有兴趣其他的 V 分享的方向，或者是有什么测评啦，或者想看到什么，都欢迎大家留言给我。然后呢，记得耶稣爱你，我也爱你。我们下次见咯，拜拜。 우회전 taking a right to join a lane 눈치 보면서 들어가야 할 때 찾아